使用 Fellow 只需输入主题，就能自动生成内文。结果可以储存到 Notion 或是展开心智图，还可以选择心智图结构与样式。如不满意，请 AI 生成新的图表。出现新的2款心智图，供选择，高效又方便。